竞硕音乐会活动。那活动名称是什么？请大家念一下。减碳庆中秋，竞硕爱地球。好，再下一张。好，那这个减碳我们那一天的活动那个时间分2个阶段有一个阶段呢，就是4点半到6点半，从到6点半之前是闯关，是品尝。我们有很多摊位是蔬食的品尝。那品尝你不要跟你的亲好友讲说，你讲个拜，我讲个拜，只有品尝而已然后呢，6点半到9点多到8点多，它是什么活动？音乐会，有合唱，也有国乐所以呢，就有请你这个请你的亲好友一起过来那刚才我们再看下一张。好，那活动的缘起请大家练一下好不好？预备开始。师长不忍众生苦，不忍圣教衰，习习无等佛弟子，努力实践佛法造善业，为大地留下一口元气，也为自己种的暇满身因，打造清净无毒的真善环境。大家以后要不要再来？要不要再来？你有可能今世你有可能这一生就解脱吗？你觉得你有可能这一生解脱的，请举手。我不敢举手那你既然没有办法今生解脱的话，那你是不是下一生还要再来？你下一生再来的时候要得到什么这个什么生呢？是不是人生？是不是真善环境？可是你要得到真善环境，自己要不要努力？要努力好，所以911刚才志同师有讲，911其实是让什么？让外界因为福智团体一直以来都是一个低调的团体。那我们的上次是要广阔，因为广阔人多，是不是才有办法建立教法？是不是？你不要跟我有互动我也讲这么好呢。好，再来。好，这个活动目的第一个，请大家念一下好吧？促进身心健康，造就圆满人生，维护大地元气，饶益世代子孙。这一个第一个的目的就是我们慈心的宗旨好，第二，请大家一起念：传承文化，净化心灵，传递温暖乐音，让世界更和谐。其实这种活动已经包含我们的4大的事业。我们4大事业，第一个什么事业？净治。第二个慈心。第三个文教。第4个赞颂。这个内容已经包含我们的4大事业了好，再来。好，那这个主办单位是云林县政府环保局跟福智文教基金会。那协办单位呢是嘉义的事业部的云林志愿。请问这个办这个活动是云林志愿主办主办是县政府这个协办是我们。事实上很多的工作是我们要做。请问办这个活动是净治的推广师兄的事情吗？是支院长明雄校长的事情吗？不是，是谁的事情？对。既然大家会讲大家，可是我不希望你们只讲大家没事大家就是你家在办事，是不是？对，你要把办这个事情当成云林志愿的所有同修在办。请问你家在办事情的时候，如果都没有人来，你心情会如何？问住嘛，对不对？而且会觉得怎么样？会觉得很伤心嘛，对不对？我们办一个活动，是不是人越多越好？你看人的物件，其他人的物件，迄愈有诚意的是人愈济。这一次是不是要广阔？刚才志同师有讲，我们这一次就是要让社会团体、让社会大众认识福智。你福智的人都不来，你要叫谁来？对不对？跟人家先捧场嘞。我就发现在那一次这个义务法会看惯了咱福智上少人。都社气啦所以说整个起来其实人不多，你自己要先什么？
先暖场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呼吁大家哈，住斗六附近的斗六街上一定要到，啊，斗六街上不到，你缺少一份业力，你变增上升，你是用这边来的增上升了，但是这一次来会增加一笔来世的不动产，你们有看过来世不动产吗？对，想不想多一笔？对呀、你要多一笔要来呀、所以斗六市区没来，实在是说不过去。那斗南要不要来？要。我都要找你就搞啊。啊，高雄要来不？山里要来不？南洋要来不？地区要来不？北洋要来不？都爱来，才能够让社区的居民原来你们胡志是这么的有什么？有这个有 label 的一个团体啊，所以你自己要先暖场。你不暖场的话，别人怎么会支持你？所以大家有一个使命感，这是我的事。好，我先问大家，那一天会来，请举手。我第一个举手。来，他们是要改款嘞。但比这屁哦好，你看这种师兄很卖力呢。大家没有注意比吃力的话，你这样说得过去吗？一定要来好，再来。在哪里知道吗？而且我跟你讲，这一次是我们跟环保局的活动哦。公部门跟我们一起合办的。如果我们这次办的小猫2、3只，我跟你讲，下一次有没有要跟你办？不可能。那胡志怎么宣扬出去？讲白话一点，我们这次办了环保局，也出了很多经费。大家知道我们团体是不是一个比较没有经费的团体？对呀、如果说你这次办都无给人环保局，这公部以后会都别给你办，你爱办去办咯，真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的怎么样支持好，那这一次呢的活动4点半、6点半有这个活动太鼓演出是请斗六高中的太鼓队然后呢，素食竞速环保理念的推广，还有闯关，还有小农市集。小农市集是公部门去请的，请一些无毒或是少农药的一些这个农产品现场你可以买这是公部门请的还有晚会节目有这些的表演那也有摸彩那刚才郑总师有讲你拿动物部入敌会有什么样？大奖你若倒来呢，害两个就害等于，安尼该叫跟你无缘不是那边不是我们要贪而是我们要支持到底。这个是表现出坚持的什么毅力？协会要不要坚持？要啊！大家是不是有坚持？所以今天来我看很多是正上班的，那表示你们对我非常的坚持。请问你协会到现在，你有进步的请举手。袂使无举手啦，刚才郑总师傅讲，大概50几年，你有咧无我无你无啦，要甲你学，你有，我解释足济，较袂生气，较好心，较会帮助啦，对不对？请问，我们要建立教法，是不是这个社会要实善社会？你承起不承起？学习广论可以让你的心更好，可不可以？可以。承起嘛，对不对？你学习广论有没有让你觉得你比较喜欢帮助别人？有。你学习广论有没有感觉到你比较有慈悲心？有。你学习广论有没有感觉到你比较不会遭恶业？有。对，所以学习广论真的很好，那你就要怎么样？把这个好的东西请大家一起来学，那这个社会才会实善社会，才能够共创健康和乐的世界。那么共创健康和乐世界怎么来？大家先心改变嘛，先良善嘛，存好心，做好事嘛，说好话嘛，对不对？所以我想这个活动需要大家一起参与，绝对不能说这个活动是志愿长，那会董是政治者的事情，你不要跳死对第二个，你一个人一样，我问你情何以堪，对不对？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这种事就一样你在现场摆几多都无人来，我问你，那哪地边将心比心，同理心，对不对？所以呢，大家一定要到也许眼地的同学有时候有一些方面担心斗六市区的还是讲
林内啦、林内啦，还是刺桐啦，还是说古坑大啦，迄无来吼，讲袂得过。你去倒了啦，无来，我讲会同笔头动到尾啊，我要解解看。因为倒了人啊，我很多认识，若无来吼，我一定记起来。无要创啥啦，袂该宣传啦，但是会该祝福啦。真的，你一定要来支持，不来支持的话，真的你怎么让社会大众福智是一个好的团体？神不神起福智是一个好的团体，神不神起福智是一个良善团体，神不神起福智是一个在建立教法的团体。既然神起，爱支持啊！我问一遍，迄天会来邀请？哦，你看，这种事情不用只要你安心好，再来。所以我们那天的活动是殊死竞速，而且真的，你只要出来的话来参加的话，你就再分3天，真的，你要跟师父上师有那个相应的心，你下一生再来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建立来跟这个团体在次的基上面。我真的很庆幸真的学到广论，否则的话我会觉得心很苦日子很苦，真的不骗大家好，再来。好，这个场地大家知道吗？在哪里知道吗？对，柚子公园，对不对？就在民生南路的地方那附近有一些你可以停车的地方你可以找好，再来。好，那注意事项就是说我们3点半义工是这3点半就进驻那摊位的话到时它的标示了，好不好？好，再来好，这个字太小了就是我们的一些这个什么摊位的名称不过你那天来一定要自备碗筷，好，再来也跟你的亲朋好友讲要自备碗筷第二个就是你要垃圾自己带回家既然竞速嘛，对不对？竞速就自己带回家嘛我们先做好榜样那一天请问那天的主人是谁？我那天主人是 me， 是我，每一个都是主人。你那天只要展示你的什么灿烂的笑容，就会给社会大众觉得福智是一个有希望的团体，他参加福智一定有希望所以呢，务必请大家带初亲好友过来，好，再来。还没有来好，我们一个宗旨，我们这次办活动一个宗旨，就是要共创健康和乐的世界。请问大家，这个社会上良善的人越多，你在社会上，不管你在走路也好，在生活也好，你的小孩子在这个社区生活也好，或者在我们这个团体或是在我们的这个台湾生活也好，会不会更安全？对，这个社会如果越良善，事实上我们的生活会更安全，我们生活会更快乐。但这个良善的社会是不是要越多人了解如何让自己良善的因？是不是写广论？对，你如果说这个社会越良善的人越多，真的你在社会上在行走在做事情，乃至你的小孩子也真的会比较好，会比较安全。举一个例子，我们慈心不是一直在推广这个什么食品添加物吗？现在食品添加物是不是一直在改善？很多厂商做好的东西，很多厂商已经把那个不好的东西去除掉了，这个是大家的努力请问你在你家里，你可以照顾你小孩子吃，小孩在外面你有没有办法照顾？根本不可能。唯有整个社会改变，你的小孩子才会得利。基于这个原因，大家一定要共襄盛举，一起来参加911。接着我们924有什么活动？净滩，对不对？好，那净滩来我们接着净滩的活动我们请慧文师兄是不是？来，我们请慧文师兄跟大家介绍净滩，这个也是让社会大众，尤其我们这次净滩有什么？有侧建的电视台那全世界都会看到这样的一个画面好，那我们先请慧文师兄。